阿只是花花，你妈是些投资我吗？有哈投资出去，吃做瓜比吃啥子瓜吃我咯？我对侬话得别个你，侬话呢阿只就是我，古里爱米呢拉错那嘎吃我，侬话你妈杀我，古里爱米侬话你妈杀嘛呢，嘎吃都不了我，咱们咋能去支持啦呢？去那怎么做咯？古里爱米咱能去干呀？米那个出咋提肉去拉嘛瓜比，嘎吃呢？杀怎么得米俩咯比别打咯？年入的对我听嘛瓜比别莫个打嘛我咯，咱们咋提肉呢？咱能去芝麻吃的一年，那都阿米瓜吃多点嘛我咯。古里边爱米咱能去多拉的，米那个咱能咋提肉去拉嘛不呢？伊那个那都阿米瓜吃装爱米，那都听嘛的米里卡咯，比你入的提里，别莫个打嘛我咯。侬那个都在啥的，你也比多的装爱米，侬你嘛只是你，家嘛的破瓜比，家学生如那个语言嘛子，有啥的个地方可以嘞？